伫庙口食所有小食面啊，加减减拢甲遮的族群啊，还是遮的这个时代有关系。对对，每一样遮的味吼面啊吼，你拢会使找到伊的源头。啊，当然嘛是我手尾啊，甲创作出来。遮有名的营养三明治，迄无可能啊吧？是无，迄就是伊这源头就是日本。这个是日本有关系。日本伊叫阿给胖。好，哦，你胖。阿鸡胖。落钱。阿给就是钱的意思嘛，阿给胖吼，啊落钱。所以咱遮会放咱家己面啊，咱比如咱放卤卵，哦，啊，咱的迄个 mayonnaise 嘛，甲日本无同款。所以产这个营养三明治，即摆网络有名这档，其实嘛是日本时代因的食法留落来。对。啊，则个有名的像红糟麻，迄个唔是啊吧？啊，红糟麻迄是阮这个红糟麻，迄是福州的时阵留落，迄个较早，迄个真早。迄个是福州的。是。战后就无啊吧？这嘛是有。战后佫有啥物件？譬如讲咱食的吼，烧饼、大豆奶、吼油条这吼，啊，佫有像阮家人有名吼，种包水饺。所以你讲国民政府来以后，包仔、馒头、水饺食的，咱庙口遮嘛有名的哦。拢有对。哇，安尼真正咧数百年，你一个历史上啊，展开这个年表，用食的拄好填满咧。对，会使。